年的冬天，昆明动物园的水晶池来了一大波新客人。这是老几位，有白鹭、野鸭、白鸽。哎，这就是刚刚抵达昆明动物园的新客红嘴鸥啦！请大家以热烈的掌声欢迎新客光临昆明动物园。为了迎接这一大波新客人，白鹭大家族礼让出了水上乐园，纷纷飞上枝头。热情的野鸭负责陪同客人游览观光，尽地主之谊。马上到了宴请客人的时间了，水晶池的主人们和红嘴鸥一起共进美餐。有这般热情好客的主人招待，寒冷的冬天不再冷。